to paint. You don't want to copy anyone. 每人都有自己的方法和风格。But 你不想去跟别人学，I will be happy 也不想跟别人学。Enjoy watching any 但如果我在绘画过程中正巧有这么一瞬间，你得到了一点点小小的启发，我会非常高兴。Some people like heavy shadows, and others like soft. 有人喜欢深重的暗部，也有人喜欢柔和透亮暗部。To emphasize the contrast between light 明暗交界地带的衔接和处理， because the对体积、质感和细节的刻画都相当重要。学生问我写生和创作的界限在哪里，我说
你看到的我画出来的就是写实的，如果说我画出来的超出了你看到的，那就是我的愿望，也算是我的创作了。